2023年10月16日是第43个世界粮食日，所在州是全国粮食安全宣传周。在中国人心里，杂交水稻之父、中国工程院院士、共和国勋章获得者袁隆平的分量极重。袁隆平是一位耕耘者，毕生致力于杂交水稻技术的研究、应用与推广，为中国粮食安全、农业发展和世界粮食供给做出了杰出贡献。袁隆平的助手、怀化职业技术学院原院长李碧湖回忆起他时表示，袁隆平工作上很认真，要求很严。他这个生活上很随便，对同学也是这样的，好像没有老师的怎么家的脾气的，但是工作上很认真，工作上很对我们要求很严啊。搞科研就是要全神贯注，全身心投入，是一个是一个是吧。李碧湖回忆多年前与袁隆平在一起的场景时表示，袁隆平出差的时候会带一本英语小说，在同事们睡着了之后翻看。袁隆平他的俄语也挺好，他是学生开俄语课嘛，他就又叫专业课程，又叫俄语课。实际上他呢，他的英语挺好的。他母亲原来是在教会学校教书的，教英语的，受母亲影响，说他英语挺好的。他是偷偷要看英语，出差的时候。在这一本英语小说，当着我们面的时候他不看，等我们晚上睡着了。谈起袁隆平，怀化职业技术学院安江农校纪念园管理中心主任谢军还讲起当年的趣事。袁隆平为了加快水稻催芽，曾把种子包在自己的身上，用体温来催芽。特别记得以前有一年是袁老师带着他们两个助手啊。有一次是去海南的路上，他们把他所有的这个种子啊，为了赶季节嘛，想让它迅速的发芽，把种子包在自己的身上。别人看见他们就一个个的就是一个大肚子的男人一样的，人说：“哎，你们男人都会怀孕啊！”都会笑他们。他们就是用这种办法来加快了我们水稻的这个用体温来催芽。名满天下时，袁隆平专注于田畴，耄耋之年他仍坚持下田。袁隆平一生为粮食奋斗，端牢中国人饭碗的初心从未改变。斯人已去，而他在祖国大地播下的种子将由后来者悉心培养浇灌，誉为万顷青田。